有調查發現，多達兩成一的受訪市民有計劃永久離開香港，當中四分一人更加說正是準備，甚至是已經準備好隨時離開。香港民意研究所今个月15号去到18号期间，在网上访问5697个年满12岁的香港居民，以政治立场划分，有三成的民主派支持者有计划永久离港，过半人说个人自由变差，最促使他们设法离开，亦都有一成四非民主派支持者说有计划离港。他们当中有较多人因为考虑到个人生活水平、家人的前途和本港经济前景等因素而决定移民。文言说有意移民的人数比例不算低，而且较以往其他同类型的调查数字高。这个地方移民呢，其实对香港的经济发展、社会发展绝对是不理想的。香港的经济有层面的发展，就是我们不讲政治，经济有层面的发展，我们需要更加有水準、有質素的香港人，或者更加以香港為家，希望呢是香港發展他自己的 career， 或者呢希望呢自己的家庭或者自己的將來同香港其實合並埋一齊嘅。咁如果呢大部分的香港人或者部分的香港人，我哋睇到超過21%，你最尾係選擇離開香港啊？我相信呢唔理而家香港的政治或者選舉制度點樣調整啦，或者完善啦。这个都是一个不好的一个信号的。他又说过去其他研究都指出，本港年轻人正是面对楼价高、缺乏社会流动空间等的问题，而政府过去未必有实际政策能够成功协助他们向上流动。理大专业及持续教育学院讲师陈伟强就说，更加关注今次民调反映蓝丝或者不关心政治人士的移民倾向。他说政府应对疫情无能为力，令到不少港人对政府管治失望，自然催生移民倾向。他又提到有能力移民的人主要是中产和专业人士，同时亦都在纳税人当中占重要部分，忧虑将会间接加剧香港在老年化下的社会福利问题。东网记者岑子浩报道。